5层楼的饭馆没有菜单，只卖一种主食。我在埃及治好了我的选择困难症。今天我带大家来尝尝一家埃及的网红餐。这家店叫做 Abutali， 它只卖一种叫做 Kushari 的食物。这是一种用米饭混合着意大利细面，再加入通心粉、黑扁豆、炸洋葱，最后淋上灵魂番茄酱汁混合而成的食物，是埃及的国民美食。但是呢，它却起源于印度。在19世纪的时候，由英国殖民者从印度带来了扁豆饭，又经过意大利厨师的改造，就成了今天的 Kushari。由于其做法简单，营养又美味，很快就成了埃及人喜爱的食物，而且价格便宜，一般在街边小店只要50埃镑一份。但是呢，今天我们来的这家店可不一般。世界上最出名的100家餐厅 Abutali 就在里面。这家店啊，在埃及非常的有名，然后很多游客都会慕名而来啊。我们再接着往上走，这里有很多埃及的名人都来这儿吃这个 Kushari 啊，还有跟这个老板的合影。这是一家妥妥的埃及的网红店。这个餐馆里面的装修还是挺豪华的，这个餐厅修的跟酒店一样啊，它会有吊灯，餐厅里面还有个喷泉。看到这富丽堂皇的装修了吗？大家猜一猜这里的 Kushari 一份要卖多少钱 ？Hello, how are you? Hello, how are you? Kushari, Vekola, rice pudding. 因为在这家餐厅只有 Kushari 这一种主食，所以大家点的时候就不用纠结了，也没有菜单，直接告诉他 Kushari 有 small, medium, large。给大家看一下它的价格，我们点的那个中份的 Kushari 呢，只要60埃镑，相当于是8块钱一份。加了一份洋葱是2块人民币，可乐、米布丁是3块5人民币，这一顿饭下来只要18块钱左右。哦。Vinegar and garlic. Okay, yes. 灵魂之色就家。Thank you， 服务很到位啊，给你混合好了。刚才他已经帮我们调好了一个酱，我们直接就拌一拌。因为我特别喜欢吃这个炸洋葱啊，所以我就单点了一份儿，非常香，拌在里面。来，粉丝先吃。它这个番茄酱真的是里面的灵魂，调得非常棒。它这意大利面条煮得刚好，就吃到嘴里面的时候是那种滑溜溜的口感，不是那种特别干的意大利面。而且因为我加了2份的炸洋葱啊，所以这个一入口到嚼到最后，全程都有那个洋葱的香味儿，非常棒。大家来啊，一定要点2份的那个洋葱。我在2023年第一次来埃及的时候，他们的可乐这里给的是百事，现在全都换成这个埃及本地的这种 Vekola 了。因为那个巴以战争啊，所以他们这边埃及的政治正确就是不要喝任何美国品牌的饮料。这个可乐的口味啊，跟百事很像，就是甜味比较重的那种。这除了 Kushari 还有另外一个甜点，就是这个米布丁。就埃及所有 Kushari 的店基本上都会卖 Kushari 和米布丁，然后再加矿泉水或者是饮料这3种东西。我来尝一下这个米布丁，这也是在中东地区非常有名的一种甜点。然后它的奶香和那个甜味刚刚好，不是说那种特别甜，然后能让你尝出那个奶香的味道，哇，非常棒！一定要尝一下这个米布丁啊！大家可能很好奇啊，一家只卖如此便宜食物的店，为什么要装修成这种豪华的样子呢？而且服务员还都要求穿着白衬衫、打领带。其实这和这家店的创始人的经历啊息息相关。上世纪50年代的时候，这家店的创始人 Yusuf Zaki 在13岁的时候，他的父亲去世了，他不得不辍学养家，于是他选择了在小推车上售卖 Kushari， 命运的齿轮开始转动。一开始因为是无证经营，需要躲避警察的巡查，风险很大，所以在1989年，他用全部的积蓄加上分期付款的方式买下了一家转手的咖啡厅，以 Abutali 命名了自己的这家店铺，并用3年的时间还清了贷款。之后，他逐渐扩张自己的店铺，直到买下了整栋的4层楼。他的店铺其实在一条主营汽车修理的街道上。由于 Kushari 量大、管饱还便宜，深受这周边重体力劳动者的喜爱。
但大部分 Kushadi 的店呢，只有简单的桌椅，或者人们都是直接端着在路边吃的。出身贫苦家庭的他，深知大部分人可能这辈子都没有机会体验到豪华酒店的用餐服务，于是他将自己的店铺装修成豪华餐厅的风格，但食物依旧平价。穷人来了只要50埃镑就能吃饱吃好，富人来了最多也吃不过150。在这里，阶级的差异不再那么明显，所有人都能享受到绝佳的用餐体验。这样的反差让越来越多的人注意到了这家卖平价食物店。原来4层的楼也在2011年加盖到了5层。人越来越多，店铺越来越大，但那辆简单的 Kushadi 小推车依旧停在店铺的边上，就像 Yosef 让所有食客都吃饱吃好的初心，这一点从未改变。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，都看到这里了，还请大家点赞投币，一键3连啊！如果你也喜欢深度旅游，不妨点关注，下期视频我们旅行继续。